大家晚上好啊，开始我们今天的讲解啊。网络应该没问题了吧？刚才这边有点问题，我就重启一下啊。这个，好，那么市场的话，今天都在聚焦英国这个事情。昨天我也在讲啊，英国这个事情实际上有一定的风险啊。当然，风险和机遇本身是并存的啊。因为昨天的话，到今天你们英镑的波动是远远领先于其他的品种的啊。刚才又断了一下啊，那么声音怎么样啊？有人说声音不太好，是吧？声音情况怎么样？声音可以啊，OK 的。那么现在的市场肯定是都聚焦在英国这个事情了，因为昨天前天吧，包括前天解盘周一的时候，昨天解盘包括上周也都讲了，就这周的话，因为英国脱欧这件事情已经到了这个时间节点必须要出结果各方肯定是要有一个博弈的一个状态。所以，对于英镑来讲，其实是有风险也有机遇啊。那么，我一般来讲，因为没有一个提前的布局，或者是说，我觉得比较突发性比较大的情况下，通常我建议大家是尽量可以规避的。当然，你说风险的问题和机遇的问题，它本身是相对的这个是可以讲这个做对了当然 OK，那做错了当然也就会面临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亏损因为从昨天的低位到今天的最高点将近有运行有300点那这个是英镑本身来讲就在所有的外汇品种刨去原油和黄金以外，它的波动本身就是最大的再加上这个事件那么使得它的波动率超出了平时的正常范围吧，大概。假设是1%那它已经达到了2.5左右的一个波动率那相当于是都是风险和机遇好，那么这件事情因为到今天吧，到凌晨肯定有一个投票说实话，我建议大家是可以不参与因为这个过程出现以后当然结果的话可能。实际上我觉得，不管是他最后选择是无协议还是有协议包括无协议当中有协议当中可能还存在着各种各样的可能性那么，我觉得对英镑的这个走势来判断来讲，我觉得都是很突然的就是可能，你做对了，当然可能瞬间有个，也许可能会出现1-2百点的行情，但是你还要反应的速度够快因为。可能你做了以后，突然之间又回来了那还有一种可能性是说出了结果直接会有一些
跳空的一些缺口啊，这缺口的话，也可能会出现向上或者向下的可能性都有，因为现在大家也说不好到底最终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最具体的一个情况啊。那这个缺口出现以后的话，其实会更危险一点啊，因为它可能会直接跳过你的止损位置啊，如果你设定止损的位置。那如果设定位置被跳过了以后的话，那通常平台是需要你自己再去处理的啊。那么一般来讲，那个时候人的心态不是特别特别理想啊。如果当盈利还可以啊，尤其是亏损的，如果是亏损的话，一旦跳空缺口跳过你的止损啊，再加上那个时候本身市场的滑点就很大啊，那你可能会怎么说呢，在一种最不好的心态下，可能会点掉这个止损，然后。实际的，你点掉止损的时候，你的亏损的那个值会比你想的那个值还要大一些，所以这个就是有时候这种会容易使交易者的心态产生一些比较大的一些崩盘的状态那实际上我也讲了是因为现在市场的逐渐吧，随着今天晚上在投票之前，其实还有美国的 CPI 数据我一直强调，就是像我的系统我的整个体系来讲，我一直强调说，交易的节奏其实实际上应该由我们交易者有一个掌握的一个主动权像英国这个事情的话呢，因为它之前整个运行里边，我觉得没有办法在一个较为好的理想的位置上去建仓当然有人说我在前天的那个低点建仓昨天那个低点建仓，那当然可以，那你就赌一个方向。但是现在来讲英国无协议的这种可能性那一旦出来以后你的这个空间其实也不足以去抵消这个风险我来这么讲一下就明白了。而且的话呢，在即将迎来就是我觉得三月份的时候，包括这次事情到15号也好，或者到这周末也好有一个最终的结果。那么到下周。特别是到了，到下周以后就进入到了美联储公布一些会议之前这段时间。那么，如果这段时间你刚好非要参与它，你的心态产生了问题其实对后面这种有一定市场影响力，但是又不是说那种超出这种波动率的这种事件，包括其实美联储是这个。三月份这个会议结果，它不管是任何结果，它都不会像英国这件事情这种对潜在的这种市场的影响如此之大的这种概率，即使有我相信也不会出现这种跳空的缺口的这种可能性，应该也是很小的，所以不如的话就不用去参与它，以免影响了自己的心理，以免影响自己的心理。那么其他的品种其实在这两天运行的还算较为平稳一些我觉得还是应该更加关注这些品种包括我一直说的这个关于每日的这个运行的一个机会因为在市场运行来讲，它其实很多的行情是应该是靠。不断的积累，而不是那种突发的情况然后一点点积累，当然它到它爆发的时候是有一定的爆发力，但是在之前积累的过程当中，它会出现一些比较好的一些位置给你然后呢，进而可能会使得我们有一定的提前的一些准备然后在真正行情爆发的时候，可能你有一段相对来讲比较好的一些。空间来去赌一下这个行情这个时候可以用赌来讲，因为市场毕竟未来的话谁也不能100%预测出来那你赌对了，当然方向就会好。而且的话，未来的话呢，我觉得暂时的话，像美日来讲日本央行应该还不会立刻就去进行一个货币政策改变的这个动作，所以暂时来讲美日来讲也没有那种。特别夸张的那种单日的那种波动行情我觉得，所以相对来讲还是更加稳定一点那么英国这件事情，当然每个人有每个人看法我个人觉得，
最终的话，我觉得还是有可能会是，选择无协议脱欧啊，或者是我觉得无协议脱欧这种可能性是存在的啊，所以我才说啊，大家可以规避一下，因为无协议脱欧以后，有人说无协议脱欧以后英镑肯定是崩盘的，这个我同意，但是问题是因为这件事情啊，因为大家已经都认知到了，那么。如果真的无协议脱欧，它真的就能崩下去吗？可能也就一瞬间，可能又回来了。那这样的话，如果你做空单，反而会容易产生风险。除非你是提前预判，提前预判就是说现在你就做空，你判断它会无协议脱欧，但是这种的话，你的风险也很大。比如说你的止损点摆在哪里，你的止损点摆远一点，但是如果真的出现一些缺口的话，一旦跳过去怎么办？这个确实是很大的一些问题啊，不如我们就耐心的去躲过去啊。所以，那么像英镑的话呢，英镑的话像它这个图形啊，白天的话，因为刚才是有一点回落了因为它从可以讲是很大的回落基本上就是从哪里来回哪里去的。刚才我们解盘是我没开这个软件，我正调试，其实就这几分钟的时间。我调试这个，差不多这10来分钟你就回来了。所以这就是风险嘛，你做对了行。我为什么说更关注的另外的品种就是关于那么今天去看它晚上，如果它晚上平稳以后，更安全一点，因为它既然可以下上这么的快，对吧？同时可以在出数据的出消息的时候，它可以继续的上下的波动这个是吗？稍微等一下，我可能我调一下喂喂喂，这样好点吗？声音好一些吗？也就是说，实际上我这两天一直提示大家，就是为什么躲不过去当然，有人说我昨天在底下做了一个空多单我上方又买了一个空做了一个空单，那我只能讲你很厉害没有别的，因为我觉得在市场里边应该是存在这样的交易者，但是这样的交易你能不能去重复我一直讲，就是交易的话呢是。重复性很重要，就是说你确实在这个时间点，你做到了这样的交易的机会，但是你能不能在下一次这样的时间当中，你能不能去抓住这样的机会？因为你想象一下你在这个地方要建立的是一个做多的思维，其实这个地方确实它是有一定的，因为它毕竟来讲，包括它确实是在一个，因为白天有同学给我截图嘛，昨天也有，确实是在一个日级的一个支撑的位置上，然后它向上去攀升，理论上来讲呢是达到4小时均线之上，而现在等于又砸回到日级均线，相当于是我们可以讲是这么样，就我们经过了一天的时间，我们解盘的时候，昨天我们解盘是在低位，那么从解盘的这个时间点吧，然后向上冲1.30向上冲，到我们解盘的这个时间点差不多它这一下子又差不多就回来了，相当于这一天吧，其实也是
从哪里来回哪里去啊。当然你说我都抓住了啊，那你很厉害，但是你说你下一次怎么样，或者是类似的行情下一次在哪里出现啊，反正这个的话就不好说了。那这个不好说的话，你重复起来其实是有难度的，包括人的欲望啊，包括对于市场的这个整个的这个行情来讲啊，你的心态来讲啊会怎么样啊，大家可以去思考一下。在市场里面人都担心自己没赚到钱啊，就是说比如说啊，现在它要跌下来了啊，比如昨天把空单洗掉了，哇跌下来了后悔对吧，然后昨天比如做空的人被点掉止损了啊，啪又跌回来了你又后悔，这种很常见啊。我觉得这个反而是大多数的啊，比如说有人可能恰好在这个时间啊，在上涨回落再上冲的时候心里无法承受啊，把空单平掉了，砰下来了，心态受打击。所以昨天我一直在提醒大家，我说尽量可以规避掉它。其实我是觉得它会有这种反复性，但是我不知道这个反复性是说它是下跌上来还是上去下来，这个是很难确定，因为这个市场它有一个这样的过程。有人说它是不是会直接跌下去，有可能，但是它也可能又完全又回来。你怎么说的？你现在敢去追空吗？啊，如果追空完以后它又上去了呢？好，有人上去以后我再追多好，它又下来了呢？所以我们总在想的是好的事情啊，可能听我解盘时间长的人会明白，如果没有准备的情况下，我觉得都是坏事情。就如果你没有做好一个准备啊，因为昨天我确实有人白天也在说这个位置，我当时我是讲，我说在英国脱欧这件事情上来讲，我说这个支撑点我不知道会有没有效果，如果没有这件事情我可以尝试，因为我觉得那个波动率是在一个正常范围内，我觉得我可以接受。为什么呢？因为从昨天前天这个收盘价啊 1.3014 到1.2966，它是69，它已经跌了几十点啊，到这边跌了几十点，然后有一个一分钟的支撑啊，没打破，然后上拉回踩，这都符合技术形态。然后我会想的是说，如果真的上去了啊，你是持有还是不持有？你说我心态我想持有，好，现在这个结果下你心态还好吗啊？所以其实来讲这个情况下，我觉得最后的结果都不会太好。第一个，你做对了，你的欲望会改变，那下次同样的行情在哪里你清楚吗？那下次同样的行情出来的时候是否按照你的预期去走啊？这我觉得可能性比较小。那做错的更别提了对吧，你的心态会上下被洗盘啊，被点止损又回来后悔，追也不是不追也不是，下去了一追又上去，上去了一追又下来啊，所以这些的话其实我是建议大家规避。因为很简单啊，你不是你在这个市场里边，就目前我们能接触到啊，你都不算是有钱的在这个市场啊。这个时候谁参与？这个时候是英国央行在参与啊，因为他要控制整个英国的汇率对吧，太高了也不行，太低了也不行，机构在参与。像这种体量的话都是上亿甚至上十亿以上美金的，你说你跟他们在玩对吧，你说这不是啊自找没趣吗啊。有人说你看，有人说我刚点止损就下来，我在想，我昨天也在想，我说我们对手是谁啊？我们对手是可以讲是这个金融圈子里最顶尖的一些人啊。在这种情况下，在信息不对称的情况下，你怎么打败对方啊？这个现在肯定是信息不对称，因为这个上来的时候它上来的依据肯定是它已经波动以后我们才能接收到它的一个依据，它下来的时候也没有依据对吧，或者有依据等到你有反应的时候行情已经过去了，因为我们和你的对手在接收数据的速度上是有很大的差异性啊，包括他们的信息来源速度。有人说我可能就比他们晚一分钟，你从你晚这一分钟到你做决策，到你打开你的电脑啊，开开你的软件把你单子输进去，这就多长时间了
啊，所以我就在讲这个事情啊。当然，你说我们要是提前有，啊，提前有所准备啊，那是，啊，怎么说呢？提前有所准备的话，那当然可以，对吧？那就看每个人了。但是可以想象一下啊，我刚才第一句话讲的是，现在所有的市场交易者的心态已经都不算太健康了。啊，看来这样的行情，做错的人啊，抓耳挠腮；做对的人啊，还要不要持有？啊，如果是看对的人没做，心里会产生很多很多负面的情绪。其实这个，我觉得这个市场本身就需要这个东西。那么接下来其他的行情呢？你怎么去赚？你又感觉很大，又感觉很小，又不愿意去做，啊，你的心态会怎么掌握？啊，其实来讲，我觉得啊。这时候要明白一点啊，所以相对来讲啊，我再给大家讲一下，我现在每天开盘啊，我依旧看它，没有改变过，我依旧会看它的变化，我就认为它的将来的行情会比英镑大得多。你别看英镑这个上下啊，确实上去了啊，300点回来了200多点，怎么抓呢？它不是一个单向的行情，它是一个上下的行情。啊，而我要做的行情是一个单边的行情，可能加在一块儿有600点，但是它是一个方向的，啊，是这样的，明白吗？啊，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啊冷静下来啊，去思考我今天说的话啊。有些人说啊，我知道有些人之前做了空单啊，有些人说我扛过去了啊，比如说有人说啊，我之前在这儿我做了空单。啊，或者在这边我做了空单，然后哎上去了，又回来了，哎，他会说啊，我扛过去了，你认为这是好事儿吗？你觉得如果发生这样的事情，我现在我想调查一下，说谁手里有这样的单子，谁敢承认一下？就说你之前下来以后，在这边你做空了，你上去了没止损。下来了，现在回来了，有这样的同学吗？有吗？有没有？没有，一个都没有，我可不信。真没有啊，那就你听我话，没做啊。市场里肯定有啊，你想象一下。没关系，我就大概去说一下我的这个国际市场的一个理解，因为，就是我们也可以去尝试去做，因为主要是我可能不是这个阶段，其实以前的话我可能会尝试去做啊，但是我现在可能不太会去做这种没有把握性的事情啊。当然，我只是提醒大家啊，你不管最终的结果是什么，其实这样的行情。它给我们带来的都是一些，我认为啊，我之前的经历会告诉我，带来的都不是一些正面的东西。你别看最后结果，也许你是赚钱，但是不是正面的东西，是因为它不可以重复，它没有那种，就是怎么讲呢？啊，没有那么一个重复的重复性啊，理解吗？啊，我就不，咱不再讨论这个问题了，就是你就知道我先跟你们讲的实际上是过去的一些。啊，我所经历的一些东西啊，然后希望你们能够啊有所体会。那么今天的话，后半夜啊，我是不知道，因为是这样啊，因为在英国投票的时候是差不多是3点钟啊，那么澳洲这边是国内3点，澳洲这边是早上起来6点钟啊，所以我估计我很难坚持到那个时候，或者我早上起来可能会早起一点。
啊，但是我不确定，因为本身我们想参与它，啊，就有这么一个事情，好吧？OK 啊，但这个航行它有一点啊，有一点问题了吧？啊，什么问题呢？啊，它打击了什么呢？其实这个波动率它改变了一些东西，改变了什么呢？改变了啊，我想啊，这个市场里边。散户投资人他是因为什么会亏钱？因为欲望的激发。为什么叫因为欲望的激发？比如说，我已经讲了嘛，啊，那天我讲这个市场的时候，我已经说了啊，多长时间啊，然后再培养这个市场啊，然后呢，多长时间啊，差不多开始要啊打击这个市场里的参与者，对吧？那么到了。这个行情，它就开始要激发新进入市场的参与者对于市场的一个欲望，因为它进来的时候，因为大的行情已经过去了啊，那种连续波动行情已经过去了，它现在是刚开始遇到这个一个行情，对吧？那么刚开始遇到这个行情以后，那么它有一个这样的一个问题。你想象一下啊，如果他之前的交易方式是以上涨、回踩、买入，或者是下跌、反弹、卖出，那这个地方就惨了。想象一下，你这个地方下跌了吗？在昨天早上起来开盘，周一开盘下跌了，对吧？你反弹、卖出，止损。然后你止损以后的话，今天如果以它。上涨、回踩、买入，而你又被定价止损，所以这就改变了一些过去的那种交易的理念。啊，因为它的波动率下大了，那波动率加大，同时它还有一种可能性是上去了，被定价止损下来了。啊，或者是下去了，上去了又点价止损啊，就是它这种过程有一个问题啊。如果它是它的思考形式来讲，就会发生一些啊形式上的一些改变。比如说啊，我是讲这个是可能未来会是一些陷阱啊，就是说，比如说它会形成一种哎，你看如果我这个单子做空了，比如说假设反弹啊补缺口的时候做空了，那么刚好补缺口对吧？因为这是缺口嘛。收盘收在1.3014，啊，刚才跌下来的时候是最低是1.3005，对吧？刚好就回来了。那如果它是以这个地方做空了，那这个地方刚好啊，开始又有一个下跌，对吧？做空了，那他会怎么想？他说我是点掉我止损了，但是他会想啊，如果我再拿一拿，就可能会回来。这是交易的坏习惯吗？那当然是交易的坏习惯。啊，甚至可能一会儿，比如说，哎，下跌，回踩，比如说从上涨，啊，回落，啊，可能回调到50%，哎，或者是0.618%，然后做多，啊，哎，下来了，下来以后可能也止损了，也止损，可能一会儿又上去了，是不是也会是产生这样的不好的一些交易习惯啊？理解吗？啊，希望大家懂一下。所以讲到这儿呢，啊，我们就英国这个事情啊，因为为什么说有可能？因为8点半有美国的 CPI 数据，这可能会出来搅局的。因为英镑现在的这个运行啊，基本上是由于它自身的因素所造成的。但是可以想象一下啊，如果美国 CPI 出来搅局怎么办？啊，比如说 CPI 比预期来得好，不，它就会上去一下，啊，它就会下去一下。
然后等英镑出完了事情，它肯定会爬升，或者是 CPI 不好，它上去了，啊，这就是一个变数。而这个变数实际上对于其他品种来讲倒没有，因为比如说我们现在观察美日，啊，到这个位置上，啊，我相信有人做空，有人做多，啊，因为当初我本来我也想来做空的，但是这个形态不完整，我就没有去做这个交易啊。那么现在来讲，我更关注的是美国的这个 CPI 数据对于它的一个影响，啊，对于它的一个影响，而且对于它的影响也好，对于黄金也好，对于其他品种影响也好，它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在这个影响的这一瞬间，实际上参与的人不多。想象一下，为什么？因为所有人的目光都在英镑那边，所以我现在，所以它会有一个可能性啊，就是上下的洗盘，有可能是下上，也可能是上下。为什么呢？啊，它刚好要做这个形态，做这个形态的时候，它可能会计算的是之前的交易者参与的头寸，而不需要计算的是接下来的市场参与者。打个比方，比如现在大家目光都在英镑上，比如出了 CPI 数据比较好，都上去了，甚至于打穿这里了，那有人买入吗？其实没多少人买入，因为大家目光没在这里。基本上可以想象一下，所有市场参与者，对吧？目光都不在这里，包括黄金，包括美日，包括其他任何的品种，所以它完成洗盘就可以了。比如有人在这做空，哎，他有人在这边做空，砰，点掉。啊，有人说我在这买入了，我在这买入。如果你买入的话，你在做英镑的时候，你的心思在这边，你心思可能也不在这边，对吧？砰，它就下来了，它就下来了。它下来的时候干嘛？可能有人做多了，他去奔目标去针对多单，那这是我觉得会有很大可能性产生的行情。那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可能会考虑啊，因为是这样，它只要是加速上行，我觉得啊这一下啊，那么前方整个反弹的空单，我觉得会彻底的干净。有人说为什么，对吧？你不开新单的人，市场不管，因为本身不开新单，但是有以前单子的人，他的单子还在啊，所以他可能目标为上，去奔他的执行点，好理解吧？之后的话可能才去针对空单行情，所以这个其实我是没有太大的一个改变我对这个品种的认知啊，所以我现在需要的是整个数据的行情对他的一个支撑，啊，比如说 CPI 比预期来的好一点，啊，比如现在的整个的预期都是同比环比啊，就是会好一点啊，特别是这个啊 CPI 数据啊，预期是0.2啊，如果是能达到的话，啊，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啊，甚至于是如果超过的话，啊，那么它会无形当中会有这种推动力，啊，之后的话可能会再次去进行一个下跌的洗盘，那我可能会考虑去做空它。好吧 ，OK 啊，那这是美元对日元啊，其他的品种其实也是一样，因为我的目光就在这个地方，而其他的品种像欧元啊，如果英镑有波动，我也讲了，欧元啊，可能来说啊。如果是有些 A 托，对它是一个好事情，当然对英镑也是好事情，所以对到底对谁的促进的作用大啊，那现在不好说啊，但是如果是无协，目前看的话，我觉得还是无协 A 托的可能性也是很大，所以也没法参与欧元，我建议大家就跳过去啊，欧元最好跳过去。那么黄金的话，如果有人说无协 A 托是不是推高黄金的价格，说实话真不好说啊，但如果 CPI 一会儿数据比较好，它打一下啊，如果真的是，如果最终是无协议通对整个的风险情绪有抬高的情况下
那它可能会冲上去。其实这也是变数。我现在明确讲，就是说，实际上都不是特别理想的交易机会，啊，这个位置是绝对是可以上也可以下的，啊，嗯嗯，所以我建议大家都是要跳过去啊。那么其中的啊，和英国最没关系的，我觉得是加币，啊，约的是加币啊。所以换句话讲，啊，如果 CPI 数据比较好，其实美加可能性上继续上行的概率还是更高一点，因为它刚好在啊上行回落到小时级有一个啊这个位置。当然了，如果数据不好啊，我建议是这样啊，这个地方别买入。如果数据不好的话，能砸回到四小时均线的时候啊，我觉得再考虑一下，因为四小时均线的话，刚好离现在这个位置上大概有啊。哎哎，现在恢复了吗？我刚才重启了一下。不知道，因为我有时候会和现在好点了吗？好，那基本上啊，我的想法还是一个保持在之前的状态，没有改变啊。就是看每日这个品种啊，我觉得它在接下来的话会有一个。起码我觉得是双向力量，就是说，也主要还是考虑一个问题啊，就是在现阶段啊，美元虽然可能会啊，因为改变一些政策啊，可能会有走强的概率啊，但是像其他的一些品种，包括欧元区啊，包括英镑，包括啊这些等等一些品种吧，我觉得他们的啊。下跌空间是有限的啊，至少我认为现在欧元啊很快的速度跌到1.1以下的可能性是有，但是啊就算是下去了应该也不会说走多远啊。那么相对的，像最好的有一个品种的一个空间，我觉得就是啊每日的可能性还是最大的，好吧，基本上就是这样啊。其实是没有什么可以讲的今天啊，因为市场已经开始啊，因为英国这件事情啊而产生了很大的一个风险啊。那么我希望大家，如果你参与它，你自己要去风控啊。你如果是要一定要参与的话啊，一定要有风控。没有风控的话，真的出现一些极端行情啊不是没有啊。如果真的比如说最终是达成协议的话，那也不知道会涨到哪里去啊，甚至于直接调到1.3350，啊，这都完全是有可能的，啊，如果是说无协议跑下去了，那有可能会有到1.27、1.28，这都是完全有可能的。所以这种的话，其实各50%。对于我们来讲，我们得不到第一手资料，尽量大家建议大家就啊规避掉其他的品种啊，就按照我的刚才大家思考的啊，就像昨天我分享的。就我希望是用上周五啊震荡以后的这个啊非农也好，欧元区的这个ECE啊会议结果也好，包括这两天的啊这个关于这个美国的通胀数据也好啊，让这些品种能够有一个盘感啊出来，然后我们再去参与它，那刚好也躲过了英国这件事情的影响啊，对于我们的心态来讲基本上没有打击啊，然后的话我们还能保持在一个原来的平稳的状态啊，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一点，好吧。基本上我今天的大概解盘的内容就这些啊，有问题的话可以提一下，好吧。
是，对。最近这几天，我突然都听见孩子声。最近这几天，我们家老三啊，天天不睡觉，这都已经快11点了啊，澳洲时间。不知道这两天他是什么情况。心态，对，就是其实我让大家去规避的，包括。啊，一些其他地方啊，我就让大家去规避的主要原因就是这个，不是说对与错的问题，是心态的问题。因为你现在就算是你参与了，你有很大的心理压力。有人说可能对了，当然可以啊，对吧？错了就又是谁能说得准啊？就是这个时候。OK 啊，基本上就是这样啊。等到，就是希望大家目光别都在那边啊。我今天一天我也没太看英镑。也不是反其道啊，也不是反其道，就是这就是一种交易的习惯。就是当你去养成一种习惯的时候，你就按照这个习惯去做是最好的。你不要用市场的这种影响。当然了，你说这种事件，比如说，啊，我提前有一个预判，啊，我提前有一个预测，我做了一定的准备，而且呢，它也确实从形态上来讲，它已经脱离开之前那个区间，那我当然可以赌一下。但是像英镑的话，其实是没有这个空间给你的，啊，因为它在过去的一个很漫长的时间里，就说在。出这个点，你之前从今年1月份开始到现在为止，其实它就是这个区间里，你没有办法是找一个什么1.36，或者是回到1.25、1.24，你去建仓，你基本上没有这个机会。你现在你算这个点位，你现在多单建的最好1.28，离现在200点，你在这个空单上建的最好，可能有300点，其实。也就是极限，但是你做得到，这个是吧？这就是一个问题啊，好吧？那基本上我们今天的内容就这么多吧，好吧？谢谢大家，那我们晚上看一下结果吧。澳洲同学的话可以早上起来早起一会儿，好吧？不参与就 OK。我现在关注的还是美元对日元。好，谢谢大家，那我们明天见啊。好，大家晚安。